为着要来转移罢免的困局，台北市长蒋万安是提出着倒阁的建议，但是国民党内意见分歧。这个党主席朱立伦讲，伊问过立委的意见，大部分拢反对倒阁。也毋过到伫这个时阵，中华县长王惠美讲，倒阁反正是一个选项。啊，立委谢良介嘛认为，只要释放善意，互民众党倒阁一定会成功。 我征询过，绝大多数都不赞成用倒阁的方式去治伤，而且没有办法伤赖清德。国民党主席朱立伦讲，莫阁倒阁啊，这是党团多数意见。不过国民党立委谢良介讲，只要释出善意，和民众党倒阁一定会成功。如果愿意，那这个当然就是要党中央两边的党中央要去深谈了。 愿意的话，那国民党要懂得怎么去维护民众党这8席。过去讨论的时候就呈现各种意见纷杂的状况。如果这一次倒阁，国会解散重选，这个在野势力依然得到多数的话，总统愿不愿意建立新的宪政惯例，交出组阁权？ 这意见嘛无共，毋那前中共党市长赵少康由原的立法倒阁，连县市首长嘛开始选评。中华县长王惠美就表态，这阵正是。 中美关税大战的时阵，台湾应该调压和谐、团结一致。不过国内政治是纷纷扰扰，政局不安。伫内外交逼情形下，倒阁无的确是一个选项，和上述的民意来决定台湾的未来。除了这外，更加表态要参加4月26的凯道游行。台中市长罗秀燕嘛，希望支持者站出来。那民进党的看法是，这拢是因党内权力的斗争。朱立伦是搞恶霸。 来为自己连任党主席来提供舞台，这哪里有社会正当性？国民党发动的426大游行，也是为了党内的权力竞逐。想要转移罢免的困局，所以又搁陷入内外夹攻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